洗地机的这个电池啊，充上电，用一下就没电了。来看一下内组，这是旧的没换的，17.7毫，电压倒是够13.4。这俩电池是准备换上去的。把这个内组仪拿下来。来看一下这个电池啊，5.4毫，这个电池就是正常的。所以说我们测这个电池的好坏，不能只测电压，要测内组。同款内组仪下方小黄车有啊。